曾经获得过全国大奖赛的铜牌，不过因为脚伤的原因呢，最近也不是非常的活跃。那我们看看他今天的表现如何。其实呢，他的这个脚部左脚的扭伤就出现在前天，所以说很不容易，他今天能有这样的表现，比赛的过程当中特别的不容易，一点都没有看出来。对，一点都没有看出来，因为我连我都觉得很惊讶，因为我知道这个他的这个脚伤，所以我心里边还是暗暗替他捏了一把汗。但是呢，今天的表现非常的出色，所以说他还是有这个基础的。再一个他个人的意志品质也是非常高的。是是，这看着让人觉得很心疼、很揪心。对，他可能是打了一针封闭然后参加比赛的，因为如果要是他不参加这个资格赛的话，他就没有资格参加决赛了。这就是一个成熟的运动员，他在运动场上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奉献给了大家。对，可是比赛刚一结束的那一刹那，大家丝毫在跳跃动作当中大家丝毫看不出来他的伤病。他是在这个前两天的这个热身活动当中之间呢，这个不慎扭伤到了左脚的脚踝，因为脚踝对花样滑冰运动员来讲是特别特别重要的。刘嘉欣技术水平分，我们来看一下刘嘉欣的最后得分，技术水平分是32.28分，节目内容分是33.75分，短节目的最后总分是66.03分，目前暂列第二位。这个成绩还是相当。